准备2颗葱头仔，去头尾和皮。切成一片片。准备3瓣蒜米，去掉蒜米头和皮。切末。装起来备用。冰箱剩下一点洋葱，我一起用。准备4到5条辣椒干，喜欢吃比较辣的可以用小辣椒。切末。装起来备用。准备2颗罗勒叶。洗干净后，把叶子拔出来。先把叶子像这样叠在一起，切成小条状，等下煮起来比较入味。锅子烧热后，加入1汤匙油。我们来煎蛋。我有个癖好，喜欢蛋黄在中间的煎蛋。像这样蛋壳慢慢的打开，蛋黄就能调整到中间了。撒1小撮盐在鸡蛋上，拿起来直接就可以放到饭上面去。再加入2汤匙的油。把蒜末、葱头仔还有冰箱剩下1/4的洋葱一次过倒进来爆香。闻到香味后，加入辣椒干，爆香。加入猪肉碎，把猪肉碎炒散，加入少许盐、胡椒。2小汤匙黑酱油，1小汤匙酱油，翻炒均匀。再加入3汤匙鱼露。鱼露是这道菜的精髓哦。倒入罗勒叶，炒匀，加入3汤匙的水。这道菜要有点汁才好吃哦。好啦，完成。装进盘子里就好啦。
这个是什么菜啊？这个？泰式的梅子泡。看你吃到好像很开胃一样。很香，那个梅子绿薯味道。所以这个就是你之前在泰国吃了一次，就一直念念不忘，一直想要煮的那个东西。我很喜欢这个东西，我很喜欢这个菜儿。可以讲一下为什么你这样喜欢吃这个吗？我觉得那个味道很香。我呢？我可以吃吗？我在那边坐在你对面，一直看着你吃，自己那边没有吃，也是很可怜。好吃。哇，好吃。吃完了对吧？好漂亮哎。很好吃，很好吃。所以我还要，容易煮而已啦。我还要。你看。